来看看周薪5万英镑的英超球员在生日当天上班的一天都是怎么度过的。这是诺丁汉森林的后卫奥拉埃纳，今天正好是他29岁生日，一大早他就开车来到俱乐部，他已经提前预定了一批小吃，在门口拿到后，他就先回到更衣室，换好衣服后，他就拿着这些小吃去到不同部门分给工作人员。当他来到餐厅时，发现桌面已经摆着自己的生日祝福小卡片。把小吃全部送出去后，他才有时间切2块面包开始吃早餐。吃完早餐后，就来到理疗室接受腿部的肌肉按摩放松。由于他目前腿部还有伤情，需要接受体能教练的一系列检查和力量测试，并且今天不用参与到户外的训练，还可以提前下班。在健身房的锻炼完毕后，他的队友也纷纷上来给他送上生日的祝福，并给他准备了一份生日蛋糕。在吃完这个蛋糕后，他也结束了上班的一天。